热锅亮油啊！这是从业40多年的老巨匠啊。加入白糖，开始炒汤汁啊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炸出料香味来啊！汤水炒的差不多了啊。来了，帮忙！鸡块入锅啊！哪有鸡块？哎呀！再来一把干辣椒，加入2勺黄豆酱啊，加入味极鲜，十三香啊，口袋13香，一包，加入红烧料汁，这是葱姜啊。再加一包啊！再加一包吧，鸡多。这是多少斤鸡肉啊50斤吧。50斤啊！我看这个鸡冠子真大，咱这选用的啥鸡啊？这是料酒、香油啊。好，加入香油，接着翻炒。今天咱这位老师傅已经70岁了哈，然后做这个大戏做了40年了。加入食盐啊，然后开始加水，大火烧开，小火慢炖。咱的这个鸡块啊，已经炖的差不多了，漂亮。